可能发生的事情，在股市当中都有可能看得见，这真的是事实。过年前大家才在怕全球股灾，没想到台股封关期间，全球股市涨个不停，也让台股开红盘，大涨了293点。所以真的是去年鸡飞，今年就能够狗跳吗？可是也不要高兴得太早，因为明天即将有一份全球生死簿要揭露，那就是联准会的会议记录，到底会不会暗示加速升息，导致全球又被吓得腥风血雨呢？几大变数要特别小心。有最大的变数，如果已经提前反应了，那能不能够利空出尽？年前跌了一大段，那有外资已经开始喊冲冲冲喽。台股休了6个交易日，今天的新春开红盘，能量一次大爆发，中场大涨了293点，今天指数几乎是呈现了开高走高，中场收在了10714点，不仅是涨了2.8%，而且量能也有继续维持1000亿元以上的量，所以看到了量能增加，台股跳升上来，今天已经出现第二个跳空缺口了，所以看到先前1、2、3这三个空方的缺口，接近缺口之后又出现了2个往上的跳空缺口，接下来在均线这条位置有没有办法在明天一举站上？除了受到美股的激励，外资的买盘也是功不可没，因为看到了外资在这一段期间呢，不仅今天大买台股93亿回补的买盘，甚至看得出来外资的资金持续在前进亚洲市场，因为在台股的封关期间，这个资金流入了这些国家，看到了在汇率都是出现了升值的状况，其中在马来西亚货币的部分一口气升值了0.72%，其实表现是最为突出的，而另外包括了英镑、韩元、欧元、澳币跟日元都是在春节期间主要货币对美元的升幅，所以台币呢，台币今天当然也展开了报复性的反弹咯，台股大涨，大涨了将近300点，而台币汇率的部分当然也一口气升值了，升值呢早盘还升了将近2角，创下近半个月来的波段新高。所以对台股来讲哦，未来的几大动能我们要来看一下。其实台股今天还是有一个坏消息的，因为公布出来 MSCI， 我们是2个权重调降，但是1个权重调升，在新兴市场还有亚太市场的部分权重是调降的，但是在全球的权重是调升的。下个礼拜二2月27号盘后会立即生效。坏消息耶，但是没有反应哦，台股今天大涨，那是不是代表利空钝化之后，利多能够持续反应呢？今天新春开红盘，一早开高开涨啊，我们的大家长金管会的主委顾立雄就说了，看来今天真的表现很不错，不过他还是提醒大家要留意风险，而且要慎选个股。那台银的董事长吕杰成更说了，今年啊，大家要看一下基础建设了，在这样的基础建设拉抬的情况之下，今年的经济将能够鸡飞狗跳。去年是金鸡年，他说呢，这个鸡啊，2只脚瘦瘦的，而狗呢是拉布拉多犬，站得稳，所以今年的经济能够更成长，这是他看好今年台湾的经济成长动能。所以呢，再加上后续我们还看到了有寿险准备要大买台股呢。因为根据了这些寿险公司的预估，如果说台币的保单动能维持不减的话，央行不要升息太快，在这两大前提的情况之下，今年呢预估这些寿险公司投资台股的金额还能够超过2800亿元。好，既然后续还有这么多的经济动能，当然对于股民的信心来讲大幅增加。国泰金今天也公布出来2月份的国民经济信心指数，好，真的看得出来大家实力非常坚强，期待加薪的程度，民众的乐观程度创下了33个月来的新高咯。而在经济上呢，有60%、6%的民众看好今年台湾的经济成长率至少能够达到2%以上，
那既然经济起来了，又加薪了，大家把钱拿来投资股市，所以对于股市的乐观程度来讲，也认为23%的人看好台股还会继续涨，这个指数已经是连续第三个月上扬了。不过就在这三大乐观的信心指数之下，还是有一点要特别小心，因为呢他说啊，受到了近期其实股市有点大幅震荡的风险，所以风险偏好指数有稍微下降到负的2.1， 所以未来半年买股这样的意愿有稍稍比较转趋保守一点点。不过我们看到了金管会的主委哦，这个顾立雄也送上大礼了。他说今年呢这个宏图大展，好，对于资本市场当中来讲，有三件要射出。第一个，扩大资本市场的规模；再者，对于优化公司治理，还有推动新产品，是他今年主要的任务。而且最主要，他希望越来越多的好公司来到集中市场还有柜买市场挂牌，所以今年 IPO 的目标要达到100家。我觉得不确定因素很高，那但是整个经济的基本面又不错，所以我觉得动荡是难免，但是站在主管机关立场还是希望以基本面维持，那么健全资本市场，那大家有风险意识慎选个股。我总的来讲还是就这几天累计起来还是一个上涨状况，所以我当然希望今天有一个股市有一个好的表现。